我深信咧，佢说话又叫有一种幸福叫主动。麦耀邦 James 自认唔靓仔，人到中年，为咗揾结婚对象，喺配对公司介绍下，一年相睇44次。但系相睇经验太过丰富，差啲令佢错失同太太认识嘅机会。我相睇咗44次先揾到我对象，不过强调一样嘢，我太太就唔系第44个嚟，我太太第37个嚟。见过几个教学做过教学工作嘅人都唔系好肯讲嘢，唔系好肯交心。我同配对公司讲话冇安排教学工作嘅人俾我，当时话唔安排就算咯。不过有一个已经约咗啦，帮我。其实有一个都系教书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好奇怪，好特別啊！呢位女士啊，咁肯講嘢，又係教書，呢個就係我太太啦。喺配對公司介紹下，成功揾到另一半。James 本來想將自己嘅經歷寫成書，但係故事放咗上網之後，令佢意外揾到商機，更開咗自己嘅配對公司。我本來都冇諗過話開配對公司，本來我係想將我配對的經歷咧寫一本書咁形式咧，就係、是、鼓勵一下啲人去主動。個書名都諗好噶啦，叫有一種幸福叫主動相睇實錄。寫咗半個故仔，擺咗上去老討論區嗰度，點知一招咧就有44萬點擊，我就收到百幾個 PM 就問我話、你用邊間配對公司㗎？邊間配對公司好啊？推介邊間配對公司啊？咁當時我諗，咦，即係出本書都好似唔夠幫到人喎、個個都問我。用哪間配對公司好，即其實證明個市場很大，很多人需求想找配對公司，但不知道哪間好。市面上有不少的免費交友 App， 但是 James 認為配對公司勝在有顧問，可以核實身份，對客人更有保障。我有一個客被人騙到破產，騙了過百萬，我想交友便宜，可能不用錢，但他沒有核實過身份。我們的過程起碼我都見過那個人，起碼我都核實過他的資料，起碼他不是一個講大話，最起碼他不是一個講大話的人。James 帮客人配对的时候，会收集他们的工作、年龄、兴趣、择偶条件等的数据，但他认为要成功找到对象，这些条件都不是最重要，最重要都是要够主动。有一种幸福叫主动，男女都是要主动。很多人很努力争取自己事业，很多人很努力争取自己财富，为什么不去争取自己幸福？工作你始终有一天要退休，财富钱是身外，钱财是身外物，我带不走。人生有乜嘢可以陪伴到你行到人生最后嗰一步呢？就是伴侣。只有伴侣才可以陪伴到你人生行到最后嗰一步。咁点解唔努力去争取呢？